昨天的视频说这个蓝双布偶弟弟性格特别好，一推倒，一推就倒，一摸就给打呼噜。今天继续和他玩推倒游戏，他真的太好玩了。有什么好玩的？推倒了啊，看推倒了，他推倒了不说，他还在那打咕噜，你们能听见不？哎，我倒，对我倒，哎我倒，哎看这是好不好玩？看大尾巴，你看他的大尾巴，大松鼠尾巴，那大松鼠尾巴好蓬松的大松鼠尾巴，很大的大松鼠尾巴，好蓬松的，很漂亮，真的超级漂亮，在打咕噜。他的眼睛微闭，享受我的抚摸。可爱的哦，超可爱的。他的大松鼠尾巴很漂亮，这弟弟的大松鼠尾巴很漂亮，疯狂在这边打咕噜，特别喜欢你啊，特别喜欢你给他抚摸他啊，抚摸他特别喜欢你啊。蓝山纹的，看他蓝山纹的，很好看的，一直在打咕噜，疯狂打咕噜，超级好玩。对的，我的，哎，我的。哎呀，哟，好玩是吧？好玩，是不是？太好玩了，好玩了，这是卧倒，它很香啊，样子它样子看起来很香。卧倒，这家伙还会搞偷袭。你好机智哟，来过来，卧倒，过来，卧倒，嘿，卧倒，他真的就卧倒了，来卧倒，继续卧倒。他也太老实了吧，让干嘛就干嘛。卧倒，嘿，卧倒，哎，他真的卧倒了，太好玩了。他的性格太好玩了。反应好灵敏啊！